我终于找到我的 dream house 了，什么才是真正的江景豪宅？今天带大家参观的这个项目位于中山石岐，享受中山唯一的无敌一线江景，视野相当的漂亮。整个户型是136平的4房2厅2卫的设计，客厅开间4.5米，宽敞大气，舒适度非常的高。餐厅连接着客厅，空间足够大，可以放一张大圆桌，享受一家人用餐的温馨时光。U 型设计的厨房，使用操作起来非常的方便。交楼时，橱柜、煤气灶、消毒碗柜等都会配备到位，全屋精装修交付，总价在240万左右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私信佳佳，带你到实地看房。走廊进来，首先是公共卫生间，干湿分离，整个装修风格给人一种时尚轻奢的感觉。旁边是个老人房，开间3.2米，打掉飘窗的位置可以3面下床，大小刚刚好。对面是一个儿童房，空间比较大一些，可以满足孩子娱乐和学习。再往里走，还有一个房间，拥有一个超大的南向大窗户，可以解决2胎家庭的需求了。最后再来看看我们的主卧大套间，开间4米，非常的宽敞舒适，拉开窗帘就能享受超级美的无敌江景。这样的江景房你会喜欢吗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评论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评论区回复666领取这个楼盘的详情资料包。